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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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太凶了太凶了！兄弟们，刚才去看了2群树洞蜂，结果被蛰了，被蛰了个7、8针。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已经红了，有点肿了。哇，这里有一颗黄金，已经开始开花了。我们这里山上野生的黄金还是挺多的。现在呢，准备去看另一个树洞蜂。这一群蜂呢，是我去年发现的。去年在这个树洞呢，还取了有个2、3斤的老巢蜜。现在我已经到这棵柿树旁边了。哇，兄弟们，这个蜂还挺旺的。这群蜂是去年一直都在这里了。刚才我看到有雄蜂，不知道是还没分蜂还是刚分过蜂不久。兄弟们，我们等一下把这个洞口打开看一下，看里面还有没有存蜜。去年没取过蜜的这群蜂，哇！现在可以看到里面的蜂，这群蜂里面蜂量挺多的。我们打开看一下，要轻一点，这个肯定等一下又会蛰人。哦，哇呀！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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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太凶了太凶了！这个不能看了，碰都不能碰。嘿，你看它头顶上面。我都还没有碰它，又被干了5、6针的。两只眼睛被蛰了，这边蛰的下眼皮，这边蛰的上眼皮，耳朵也被蛰了。把针先拔掉。今天干过瘾了，加上刚才蛰了有10几针的。你看这个蜂。追着我来，还要蛰嘞，兄弟们！再走远一点，不行了，不行了，太凶了这个蜂！跑啊跑啊跑啊！哎呀，追着我来了，跑啊！现在呢，这个针呢已经全部拔掉了，也没那么痛了。这个眼睛这里有一点点肿，头上有点肿，特别是这个耳朵，这个耳朵肿的挺大的。这个耳朵呢，刚才在另群蜂的时候已经被蛰了，因为气味不一样啊，所以说刚才我刚伸手准备把那个洞口打开的时候，那个老蜂就扑过来把我给蛰了。刚才跑得太快了，刀都没拿，等一下还要过去把刀给拿回来，估计还要被蛰。好了，兄弟们，这群蜂呢，我们就不跟它玩了。现在打开也没什么蜜，等过段时间取蜜的时候，我们再来盘它。像这样凶的蜂啊，我就喜欢，因为它野性越强，它繁殖就越快。这期视频呢，就先分享这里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